结婚呢，是不是要找有钱人？就有位年轻的朋友跟我说啊，她大学毕业刚刚2年，跟男朋友谈恋爱呢已经6年了。但是呢，现在呢，就是要考虑结婚的这么一个时候的时候，就发现问题来了，就家里的人都反对。因为这个时候呢，这个家人反对一个主要的原因呢，就是那个男的家里的这个经济条件不好啊，所以这样一下子呢，造成了一个障碍了。现在很多这个人结婚，那都是，向着这个尽量的物质条件好一点，这到底对不对呢？啊，对不对？这是我们今天这个时代的一个问题。在19世纪和这个之前，就要找一个有钱人结婚啊，那是光明正大的。但我们今天呢，经过现代社会啊200来年的运转啊，那么我们今天社会呢，已经开始，就是似乎是把这个爱情放在第一位，那么说要去找个有钱人呢，就有点不好意思了。总是说因为有爱情，看上他的人，而不是看上他的钱，那么好像才光明正大一点。这个问题怎么看呢？所以不能说一个人想生活好一点就是个问题。那么结婚呢，他又不一样了，就是结婚呢，一个人生活变成两个人。那么两个人的话，他还必然就是带来很多新的细节、新的需求。所以这个时候，尤其是考虑到，比如说现在，比如说有一个孩子的话，那就不得了。所以这个婚姻，它和这个金钱这两个东西绝对不是排斥的，很多方面呢，它是互为条件的。所以婚姻本身呢，结婚呢本身呢，就是在某种意义上说，这个它也是一种利益联盟，哎，它也是相互之间的一种支持。相互之间呢，给构造这么一个生活，甚至构造两个人的后代的生活，来创造一种条件。其实这也是我们在现代的家庭，它有一个经济基础问题。其实我觉得这个问题的主要的方面呢，就是在我们今天的这个社会发展里边，社会的贫富差距也大，然后阶层差距也大。那么结婚是不是要找一个跨越自己阶层的，能明显提升自己生活的这么一个人？那这倒是一个。一个比较大的一个选择问题了。在这个方面呢，就是我们到底应该抱着一种什么样的一个期待？我们先要看这个有钱人这个概念。这有钱人其实是个非常非常丰富的一个概念，它里面的人是各种各样的。一种是把有钱化为自己的肆意妄为，一种让人一往直穿的一些高级凡尔赛，很空虚。这样的有钱人，他看你是完全是物化的。因为一个人去认识对方的精神和情感，必须自己有精神有情感，这是完全是对应的。所以这个问题上呢，就是我们说很多那种嫁入豪门呐、你看港台明星那么多悲惨的例子，那就是一条危险的路啊。但是另外一方面呢，如果富有钱人里面还有另外一类，性情很温润，很懂情感，另外一方面呢又有强大的创业精神，那是我们人类的精华，那是多么的了不起的一种生命力啊，生命力，所以这样的当然是非常的好。也就是说啊，我们衡量一个人不是要按有钱没钱来衡量的，归根到底，爱情这个事情还是要讲感情，你要跟有感情的人在一起，跟那个懂得珍惜感情的人在一起。这才是根本。那你反过来说啊，有一些没钱的人，你嫁给他，那也是很倒霉啊。他自己遇到事情都那么极端，人生里边也没有培养出一个好的一个学习习惯，面对世界的时候缺乏从容感，一个人就活得非常的单面吧。那这个他没钱的人里面，这样的人也不少啊。这个世界有个规律，其实你活到最后。你成熟一点，你就会发现，在这个世界上，所有的东西都比不上人宝贵。人是有温度的，有精神，有情感。然后你和一个跟你特别能够温暖相伴的人在一起，那才是最根本的。当然呢，我是不赞成。哎呀，一个人为了爱情，什么都不顾，不要把自己搞成一个，追求极端化的。这样就排斥这个财富，好像恋爱和婚姻就是坚决是排斥里边的那种金钱要素。那这个呢，我觉得也不符合我们今天这个时代
这个生活的基本的定义吧。